有我们的福利啊，最新进度给大家汇报一下。我们也结合了之前你们评论的评论区，深度的开了一个会，最终定价以及产品给你们做一个总结，做一个汇报。好了，各位败家团们，首先是我们的小推车，这个小推车是全碳钢的，它的成本真的非常的高。你要知道啊，市面上4层就要卖到60多块钱，但是在老白的直播间，我们做的是1、2、3、4、5、6。我们想的是不光给大家做到工厂价，毕竟是店庆了，在工厂价的基础上再进行补贴好了，所以最终的定价，姐妹们29块9毛钱，鼓掌！而且啊，重点来了，你买别人家的小推车一般要自己组装，对不对？我们这个是收到手就是这样的，不需要你再进行组装了。然后就是我们的口红内裤，口红内裤呢，大家的评论都是说要这种口红内裤，然后穿的也很舒服。但是呢，大家不希望我做2条的，因为我们最早的建议就是2条的机制给大家做福利。所以说老白能不能上10条、20条，或者是5、6条？最终决定给大家做6条的机制。6条一般在外面买，你怎么样都得150块钱了，因为大家的价格是99块钱3条，那么我们的定价19块9，6条，鼓掌！也是在成本价的基础上又进行了补贴。还是那句话，如果有友商发现我们没有在工厂价的基础上再进行补贴的话，10倍赔偿你们。店庆就要拿出店庆的力度，很多主播都在做店庆，谁像我们这么实在的做？接下来就看我们的枕头了，这个枕头真的就是已经舒服到爆表了，姐妹们。而且我看评论区大家也是都想要这个，因为这个好套枕套。然后呢，这个就给你们做亚克版型了，大家的价格基本上是200-300块钱，那么我们也是在工厂价的基础上再给大家做补贴，但这个的补贴相对来说就没刚的几个那么多了，很大力度，因为这个溢价其实也蛮高的，给大家做的价格是2位数，枕头带走，鼓掌，都得鼓掌。因为这个是光成本价就已经就让了很多的利了。其实我们这一期都没有透露主品了，现在主品大家还不知道，其实我们店庆的视频还没有正式开始，就是给你们汇报一下我们的进展，以及希望大家能够提建议，我们也会根据你们的意见去做更改。毕竟是店庆嘛，店庆不是我一个人的事，是整个败家团的事，不能光我一个人说了算，要大家说了算。我也希望能够听到你们的声音，我是一个听劝的人嘛。还有我们的洗地机，我看到评论区说这个洗地机能不能上这个牌子、那个牌子、那个牌子、那个牌子，你们是不是搞错了？老白要做自己的牌子，我们自己找工厂打版的。这个牌子以前不可能卖给咱自己国人的。如果我是一个正常的品牌方，然后我找这家工厂，他不给我生产的，他们出口海外的，现在因为关税的问题，所以他只能也做国人的生意了，我们才有机会去合作。他在国外卖到的价格是200多300美金这么一台，我们也跟国内的很多1000元品质的洗地机做了对比，它是遥遥领先的。如果我给你们做600-700块钱的洗地机，再给你们补贴到400块钱，那个洗地机真的很一般。我们也有对比视频，你们也可以看一下，这个真的是又能打又便宜，给大家做到补贴啊！注意了，我们是补贴，补贴的价格是还不确定，应该是400多块钱，是在工厂价的基础上再进行了补贴。我做这些不为别的，我希望每一个败家团能够看到老白在为自己的粉丝在做什么。我不会说漂亮话，很明显我不是那种讨女孩子喜欢的人，但是我想告诉你们，我一直在用行动付出的。我希望你们可以看见老白为你们所做的。没有哪一个主播把这些能够卖得好的产品做补贴的，大家都是把卖得好的产品做利润，然后把不好卖的东西、廉价的东西做补贴来骗人。但是我们真的是干了一个相反的事情，希望你们看到我在做什么。好的，记得点好预约我们的店庆5月29号，说长也还蛮长时间的，说短也快了，所以大家电行当中提前请好假，真的店庆要提前请假的哟，带你们。